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今仔日是2024年3月14號。今仔日的經文是詩篇51篇第1節到12節，以賽亞書30章15節到18節，以弗拉書第4章第1節到13節。今仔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題是進入主的安息。通常咱講到安息，攏是咧指着人拄着困難的代志，也是悲傷的代志。因為心中的無平安，所以上帝賞賜予咱安息。10條誡中間的安息，英文的翻譯叫做 Sabbath。伫美國有真濟學校的教授，也是牧者。伫服侍7年了後，就有1年的安息年，所用的就是這個字 Sabbatical。這個概念也符合着耶穌基督所講：既然勞苦背重擔的人，通到我這來，就要得到安息。安息應該是講提供所有需要的人，無論伊是拄着什麼款的境況，親像耶穌基督所講，既然勞苦背重擔的這個既然，凡若是有需要的人，就會通得到主內底的安息。以賽亞先知佇以賽亞書30章15節到18節，對以色列人講到着安息，卻是甲咱的了解無啥同款。伊講至高的上主，以色列神聖的上帝，安尼講。着反悔安息，恁就得到解救；着定睛信靠，恁就得到快樂。毋過恁拒絕，恁講無愛，願要騎馬逃走，所以恁真會真緊逃走。恁講願要騎快馬逃走。所以入恁的人會入真緊，對着一個人發，恁1000人逃走；5個人喊發，恁全部走散。剩的親像山頂的一支旗高，山頂的一支大旗。上主還佇聽候要施恩予釋安。一定要起來領命令。上主是公義的上帝，所有聽候伊的人真有福氣。伊是咧講反悔的人會當進入迄個安息，就要得到安全。台語的翻譯是解救，認罪悔改嘛是一種進入安息的方式。安尼的人才會當得救，這是先知以賽亞所講的話。希伯來書甲咱講，安息是上帝予世間人的應允。咱應該愛細字，因為有人認為得袂到這個應允，所以以賽亞先知講，遐個人因拒絕安息。想要家己騎快馬來逃走。希伯來書第4章第1節到13節安尼講着：既然上帝予人進入佇安息的應允也留底，咱就先小心，才免恁中間有人想講因未得到這個應允。福音平平有傳予因，嘛有傳予咱。毋過因所聽見的信息對因無利益，因為因遐個聽的人無用信心來領受。
咱才会因为信的人会当进入上帝所赏赐的安息。照伊讲的，我伫受气的中间立誓咒詛，讲因绝对袂当进入我所赏赐的安息。其实，上帝创造宇宙的时，伊的工作已经完成。关系第7日，圣经一个所在有安尼讲：上帝伫第7日煞伊一切的工作来安息。共这个所在有去讲，因绝对袂当进入我所赏赐的安息。既然大声听到福音的人，因为唔顺坦，袂当进入安息，因上帝就为着其他的人保留着这个安息。真久以后，伫大笔的册有记载，上帝设定一日叫做今仔日，亲像顶面所讲的，今仔日。恁若听上帝的声，毋通硬心。约瑟若有互因安息，上帝就袂伫后来去讲起别个日。安尼，上帝还要伫伊的子民保留一个安息日的安息。因为进入上帝所赏赐安息的人，亲像上帝煞伊的工作，嘛煞因一切的工作，所以咱就落力进入伫这个安息，才免有人亲像遐个唔顺坦的人绊倒失败。上帝的话是活的。是有功效的，比一切上面来的剑更加来，会当插入，甚至破开人的灵甲魂、关节甲骨髓，佮会当判断人心内的欲望甲意念。所有被造的物，无一项会当对上帝温密。一切拢会完全暴露伫伊的目睭前，咱欠伊的笑，拢着算清楚。小夫讲，歇困是要行个较长远的路，的确是安尼。咱基督徒是为着要传福音受苦点。但同时，咱也得爱领受着上帝的恩典，进入伊所赏赐的安息，重新得到快乐。因为耶稣基督讲：“凡那劳苦背重担的，会通到我这，我就要互恁来得到安慰。”啊，讲安息，基督徒真正是有福气啊！诗篇51篇第1节到13节，祈求赦免。上帝啊，你的疼未改变，求你怜悯我。你有丰盛的慈爱，求你撤销我的罪过。求你洗除我一切的罪，洗清我的罪恶。我知家己的过失。我的罪恶不是伫我的目睭前，我有得罪你。我得罪的是你，我有做你看做邪恶的代志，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，受你责罚是应该。我伫母胎就有罪，出世迄日就是罪人。你意爱的是内心诚实，求你教示我，互我的心内有真正的智慧。求你洗除我的罪，互我清气。求你甲我洗清气，互我比世更较白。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，互你拍碎的骨头，搁再欢喜快乐。
求你面越早无看我的罪，求你撤销我一切的罪恶。上帝啊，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，求你使我新个忠诚的心灵，毋通赶我离开你的面前，毋通对我收回你圣的心。求你互我重新享受你救恩的欢喜，互我的心灵愿意顺服你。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犯过失的人，好做人通归向你。感谢主赏赐我安息，我无论拄着什么款的环境困难，拢会当因为进入伫主的安息来重新得到开力。感谢祈祷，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，阿们。